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下午好！很高兴参加读懂中国活动。中共20届三中全会作出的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系统擘画了今后5年深化改革的方向、路径和举措。我个人理解，这是一份划时代的载入史册的文件。下面我就决定提出的推进城乡融合的有关内容谈一点自己的理解和看法。决定指出，城乡融合发展是中国式现代化的必然要求，必须统筹新型工业化、新型城镇化和乡村全面振兴，全面提高城市规划建设治理融合水平，促进城乡要素平等交换、双向流动，缩小城乡差别，促进城乡共同繁荣发展。这个要求将极大地释放新一轮的发展红利、改革红利，从而为全体人民共同富裕取得更为明显的实质性的发展而奠定基础。大家知道，由于中国的经济地理分布上有一个独特的无患庸曲线，导致了这条线右边的人多地少，36%的国土上居住着、生活着94%的中国人口。全国现有的2.3亿户农民户均经营规模只有7.8亩，经营耕地10亩以下的农户有2.1亿户。这2.1亿户，一户人假如说是三口之家，那么2.1亿户呢，就6亿多人。那么因为一个家庭一共3口之家一共就怎么样的只有7亩多地，1亩地2-3千块、3-4千块的收入，所以实际上他们一年10亩地2-3万块，除以3个人，一个人收入不到1万块。所以中国政府和经济专家经常说，中国有6亿人均年收入在1万元以下的群体，就是这么一个基本的农村现象。这不是因为中国农村的农民不勤奋，也不是中国政府无能，是中国的农村户均的资源、土地资源太少，典型的小农经济的特点。那么在这方面呢，美国的家庭农户户均土地2000多亩，加拿大是4000多亩。那么整个欧共体，欧洲27个国家户均土地呢是差不多就是800亩地。东南亚10个国家都差不多有100亩地。日本、韩国既是3地，人口也很多，区域也不大，但是日本、韩国的农户户均还有30亩地、50亩地，日本有50亩地，韩国是30亩地。意思就是整个中国的农户的户均土地7点几亩地，一个单个人是2亩多地，是世界上农户面积最低的。原因就是无患庸现象。那么因为无患庸曲线的南面年均下雨量1000到1800毫米，北面年均下雨量是100到600毫米，所以几千年来、几万年来，实际上人类总是居住在南面，北面很少人居住，所以北面是中国65%的土地，只居住了6%的人口。那么南面呢，我刚才说了，30%几的土地呢，居住了95%的
人口。那么这样一来呢，出现了全世界就是中国特有的一个农户缺少土地的现象。那么对此，党的20届三中全会为城乡融合发展进行了系统的部署，决定提出推行有常住地登记户口提供基本公共服务的制度，推动符合条件的农业转移人口社会保险、住房保障、随迁子女义务教育等享有同步迁入地户籍人口的同等权利，加快农业转移人口市民化。当前我国常住人口城镇化率是66%，与户籍人口城镇化率有48%之间有18个点的差距，约有2.5亿人的差距。落实上述政策，到2030年，把这2.5亿人全部落户到城镇，并在此基础上持续努力，到2035年、2040年的时候，实现户籍城市化率提高到75%。我这段话是我们三中全会文件的意思。那么这个意思说明什么呢？中国在1980年户籍城市化率只有18%，经过40年的改革开放，现在户籍的城市化率48%，什么意思呢？就是中国城市人口占全国总人口的一半，48%，一半还不到一点。农村里边还有52%的人口。那么我们有时候说65%呢，是指常住人口。那么意思就是说，农民工在城市里常住，在城市里打工，但他户籍在农村。那么这样14亿人，一半多的人还在农村，一半的人不到一点在城市。那么我们党中央国务院呢定了个目标，到2035年，首先要让现在城市里工作生活的人，65的人，他们的户籍制度，只要农民工愿意，就可以落户在城里，这样就把48的户籍城市化率提升为65的户籍城市化率，这是一个目标。这个目标有2亿多人会从农民工状态变成真正的城市居民。第二个概念呢，我们又提出65%城市化率不是天花板，全世界城市化率都在80%左右。中国再过20年、30年，城市化率应该从现在65、66进一步可以提高到75%，至少到75%，甚至也可以到80%，这是一个概念。一旦实现了这个目标，实际上就等于把中国现在农村里的人又有4亿人转化为城市，其中2亿多的人是现在就在城里，但户口在农村，还有2亿左右的人呢，现在在农村生活，进一步城市化率从65到75、80的时候进一步进城。那么这样做的一个好处呢，就是有那么3个。一是随着农村人口大幅减少，农业适度规模经营就具备了条件，乡村振兴也有了产业基础。按照上述目标，到2035年或者到2040年的时候，现有的2.3亿户农户会减少到7000万户左右。那么在农村推动适度经营，规模条件就成熟了。现在我们有20亿亩多一点的地，那么如果那时候是7000户农户呢，平均一户就是20多亿亩嘛，平均一户呢就可能大体上有30亩地，30亩地就是联合国确认的人均10亩地，户均30亩，
是小农经济能够存活、能够生存、能够自在的发展的一个标准。我们现在人均2-3亩地，户均7亩地，是不符合联合国小农经济的资源配置条件的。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呢，这个目标一旦实现，就能让中国的小农真正实现联合国的一个土地资源配置的合理状况，这是第一个。那么一旦户均的土地由现在的7.8亩地左右扩大到30亩左右，将可以在农业机械应用方面大幅度的提升，农业科技推广也创造更好的条件，有效规避农民老龄化、农村空心化、农田撂荒化带来的风险。那个时候，户均来自务农的收入将可以由现在2万多元提升到10万多元，基本上与双职工的农民工家庭在城里打工收入相当。这将是个重大的历史进步。也就是说，城乡收入差距，专业务农的收入跟城里打工的收入大体相当，而不是说城市收入高，农村要一工一农，要多元化，务农总是穷，要做多元化的才能够把收入提高一点。那么这个历史现象呢，就基本解决。那么其实现在在美国、在欧洲、在日本，务农的收入跟城里工作的收入其实差不多，不存在这样的城乡差距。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的农村的资源配置跟我们情况不同。第二是将为新型城镇化创造新的需求，培育新的动能，进而推动中国经济实现高质量发展。目前我国已经进入到了人口老龄化、少子化的阶段，部分城市人口在减少，不利于经济保持持续稳定增长。按照3中全会部署，如果在未来10年内持续推进近4亿人进入城镇落户，不仅可以有效增加城镇劳动力供给，消化相对过剩的房地产库存，摊薄城市基础设施的建设成本，还将为推动形成一批新的超大城市、特大城市和大城市打下基础。事实上，中国式现代化固然需要农业的现代化，但从根本上还是要靠以城带乡，靠一批超大城市、特大城市以及超特大城市带动的城市群都市圈的有力带动，要靠这些超级大城市的齿轮带动各类中小城市的齿轮运动，中国经济这个超级大机器才会越转越稳，越转越好。第三，几千年来中国农业人口占多数、农业文明占主导的现象将成为历史。再过20-30年，城市文明就将完全的占主导地位。按照3中全会的部署，如果能够将户籍人口城镇化率提升到与常住人口城镇化率大体一样的水平，不仅农民工这一历史现象实现了根本的消除，还意味着中国城乡两元构架将出现质的变化，即由过去有农村人口占多数的农业国，真正转化为城镇人口占70%、75%甚至80%的工业国。城市文明、市民社会在中国将正式进入发育定型、日益成熟的新阶段。